介绍有关于 JavaScript 里面的物件导向。那我们先从很简单的物件导向开始哦，因为 JavaScript 的物件导向比较诡异一点哦，所以我们尽可能的把它用最简单的方式表达出来。当然，我们这种方式会漏掉一些东西哦。那譬如说，我们不会采用传统的 new 方式啊，来做建立物件的动作啊，我们会采用 object and create 啊这一种方式来作为物件导向的介绍，因为 object and create 它比较能够反映 JavaScript 这种原型导向写法的特性啊。JavaScript 的物件导向啊，不是传统的物件导向啊，是原型导向的写法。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叫做物件哦。但是要知道什么叫做物件之前，我们最好的方法是先了解一下什么叫做非物件的写法。那我们以一个复数哦，就是 complex number 来作为范例。如果我们要写复数的加法、减法、乘法和除法这些东西。我们就可以这样写，在 JavaScript 里面，它非常的弹性，所以我们假设想把两个复数 C1 和 C2 做相加啊，那它加完的结果其实就是一个新的物件，这个物件里面呢，它的 R 栏位就是 C1 C2 的 R 相加啊，它的 I 栏位就是 C1 C2 的 I 相加，这相加相对的简单一点。那最后呢，把相加完之后的结果也变成一个具有 R 和 I 栏位的物件传回来就可以了。所以其实，在 JavaScript 里面，只要写一行就写完了。如果你用 C 语言的话，可能要写上好几行啊。那同样的做相减动作，只不过是把加改成减而已啊，也非常简单。那乘法呢，会比较复杂一点啊。乘法的结果会是十步呢，是两个十步相乘啊，然后呢再去减掉两个虚步相乘，这是乘法的结果啊，因为 i 的平方是负一嘛啊，所以两个虚步相乘前面要变负号。那虚步呢就是十步乘以虚步的总和。第一个十步乘以第二个虚步啊，加上第一个的虚步乘以第二个十步，总和就是最后的虚步。那最后我们写一个叫 TOSTR，就 toString 啊，转成字串的方式，把这个复数印出来啊，这样子的话，它印出来会比较好看一点。OK，那我们看一下执行的结果啊，我们宣告了两个物件，然后呢？两个复数，然后呢，做加法，做减法，做乘法之类的，然后最后呢，我们把它每一个都转成字串，印出来，那结果就会像这个样子啊，O1 等于这个，O2 等于这个，ADD 这应该是 O1 O2 就会是三加三 i。SUBO1O2 就是负一加一 i 啊，MULC1C2 就是零加五 i 啊。那为什么是三加三 i 呢？一加二等于三，二加一等于三啊。那为什么是负一加一 i 呢？一减二等于负一嘛，二减一等于一。那为什么会是零加五 i 呢？因为十步相乘减掉虚步相乘，有二减二是零。那虚步的部分呢，是一乘一啊，加上二乘二，所以是五 i 啊，那这没错。OK，那接下来我们就已经看完了这种传统的函数式的写法啊，其实它也蛮不错的啊。可是用物件导向之后，其实还是会让你的整体结构会更好一点啊，那这是物件导向使用上面的一个特性，它从物件的观点出发，
让整个的结构一体化。那我们就来看看什么叫做物件。现在呢，我们就定义一个叫做复数的物件哦，complex。OK，那这个复数里面有一个加法函数。那为了简化起见，我们一开始只定义加法函数哦，我们会有一系列的版本。第一个版本我们只定义加法函数，后续会再把减法、乘法这些补上去。好，那我定义了加法函数，然后呢，这个加法函数是由这一个物件跟另外一个 C2 物件做相加啊，那加完之后呢，就会形成一个新的复数物件。那这里我们另外宣告了一个叫 create complex 的函数，它用来建立复数物件。那我们先看一下用法。像我们 create complex 12，那就是一加二 i。create complex 21就是二加一 i 啊。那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呢，来建立物件。那接下来我们可以呼叫 c1 点 add c2，这样就会传回 c1 加 c2 的结果。那再加 add c2，那就是C1 加 C2 再加 C2 的结果，就这样可以一连串的加上去。那这种一连串的写法，显然比起上面的那种每个都要写一行的方式，有时候会更方便一点。哦，那这是物件导向里面特性所产生出来的链式语法。那像在 jQuery 里面就大量的使用这种。好，那做完这个之后，我们就可以回过头来看一下了啊。我到底要怎么样子建立物件呢？在这里我们 create complex 里面，我们采用了一个叫做 object 点 create 这一个JavaScript 系统里面预设就有的函数啊。object 是系统最原始的那个物件啊。然后呢？它里面有一个叫 create 的函数，那第一个参数就是你想要用来建立这个物件的一个原型或者是样板啊。那我们用它来建立的时候呢，这一个建出来的 C 物件，它本身就会内含像这边所拥有的 add 函数，但是其实它不是内含在C 这个物件里面，而是内含在一个隐藏的栏位，那个隐藏的栏位叫做 prototype，会内含在 prototype 这个物件里面。一般来讲，你即使把物件印出来，你也不会看到 prototype 这个栏位，但是如果你故意要印它，是可以印得出来的。好，那建立完这个物件之后，它是一个这样的，有 add 函数的物件，有 add 函数在它原型里面的物件，但是它没有栏位哦，所以我们把实部和虚部都设好，设进去，OK，再把 C 传回来，这样子就建立好物件。那之后在我们做 Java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呼叫像这样的物件建构函数去建立新的物件就可以了。那最后我们看到的结果，这整个程式的执行结果我们做了印出 C1、C2 和 C1ADDC2 的动作，还有 C3 C3 就是这个链式语法所产生的结果。那你会看到它的结果是这样的C1 是一加二 i C2 是二加一 i 那这里它印出来是以直接把物件整个印出来。但是不包含隐藏栏位，只有外显栏位印出来。那你可以看到一加二三，一加二三，所以是三三，这没错啊。那这边呢，加了好几次哦，一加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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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变九。二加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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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变六。OK，好，那这里我们就得到了
一个很具体而为啊，只有一个 ADD 函数的物件导向写法啊。那刚刚我们看到这个就是建立物件的那个函数，我们使用了 object 点 create 这种根据一个原型的样板来建立物件的方式。好，接着呢，我们可以把刚刚的这一个函数给扩充一下。那扩充之后会长什么样呢？来，我看一下，我帮它加了一个图讯函数，这个跟刚刚的那个复数差别就只在刚刚只有 ADD，现在多了一个图讯函数，那其他都没变啊。但是呢，我们最后印出来的时候，请注意，我们在这里用 %s 代表说是要用字串的方式来印出。那当一个物件被要求要用字串的方式印出的时候，它会自动转换成字串。那怎么转呢？就是它会呼叫，通常 object 里面就会有一个预设的 toString 啊。如果我这边没宣告的话，它就会用那个预设。但是我现在宣告了，所以它就会用我这一个。于是呢，它印出来的时候会呼叫 toString，所以这次它印出来不再像刚刚那样有一堆括号，它直接印出 c1 等于1+2i，c2 等于2+1i，c1ADD，c2 等于3+3i，c3 等于9+6i。那这样就清楚多了，对于物件的写法啊，就越来越完整。接下来我们继续看，来把刚刚扫掉的那个减法和乘法也补回去。那这时候其实写法是非常类似的，只不过我们多加了减法和乘法。那减法很简单哦，就是把刚刚的加改成减就好。乘法一样哦，就是会，实部相乘减掉虚部才是它的实部。那实部虚部相乘之后加起来才是它的虚部。那最后我们印出来的结果啊，这里有测试加减乘，OK，那这是加减乘之后的结果。好，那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的物件导向整个程式跟前面没有用物件导向的方式，也是功能都达成了。可是我觉得还是有一点不满意的地方，就是我们使用的是 create complex 这样的函数。如果它可以直接放在 complex 里面，那不是更好吗？用 complex 点 create，这样感觉比较顺啊，就更物件化。所以呢，我们把刚刚的程式呢再修改一下，我们把刚刚的 create complex 直接改成 complex 点 create。这里有一个要小心的地方，因为我们的 complex 就是这一个 complex，所以我们在后面宣告 complex 点 create 是这个函数的时候，这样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如果我们要把这个 complex 点 create 搬到这个区块里面，complex 的区块里面，那在这一个物件定义的时候，它还没有指定给 complex，所以它又怎么知道 complex 是谁呢？这是为什么我们要把 complex 点 create 写在后面，而不是像这些 ADD 这样写在里面的原因。那所以我们这样子写就完成了整个物件导向的设计。那你就可以看到 complex 点 create 就被用在这里那之后呢，就加减加减这些东西都 OK 的，加减乘这都 OK。那最后结果还是一样的。我们稍微执行一下最后的范例这里我们已经有一个 complex 点 js，这是结构化的版本。那我用 node。好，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印出来了。
但是我执行刚刚的 all complex for， 好，它还是一样有印出来啊。那这个两个结果是差不多的，只差最后我们多了一个链式语法啊，去连续计算加减加减的动作。OK， 好，那这是物件导向的基础介绍，我们使用的方法是用 object.create。我比较喜欢这种方法，因为用 new 的方法在 JavaScript 里面会感觉非常诡异，所以我们暂时先不学那种方法。